为配合北部都会区的发展，6月3号，香港边境禁区的沙头角码头迎来61年以来首度开放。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林郑月娥当天上午在沙头角码头主持开放仪式。她在致辞时表示，期望局部开放沙头角区可以形成多赢局面，逐步打通以沙头角为重点的旅游发展，以文化传承、自然保育为核心，为沙头角注入新动力。一提起沙头角，大家都可能会联想到中英街。中英街位处香港和内地的边界，基于特殊的历史原因，沙头角居民和内地的居民是可以同时在中英街经营 商铺和购物。沙头角墟自上世纪六十年代以来实施边境的禁区管制，因此大部分香港市民其实一直都没有机会踏足沙头角墟，令这个地方充满了神秘感。隨著北部都會區的發展，這一帶將同深圳的鹽田、大鵬半島組成大鵬灣印洲塘生態康樂旅遊圈。我們會同深圳攜手合作，倡議綜合生態保育和生態康樂旅遊等的發展，促進兩地緊密互動，深化香港和深圳兩地雙城三圈這個策略性的空間佈局。據悉，中英街原名鹿慈徑，最初是內地與香港邊境之間的一條乾河河床。1951年，港英政府出於所謂保安理由，在香港新界北部邊境2800公頃土地設立禁區，其中包括北區的沙頭角市、沙頭角郊鄉、羅湖、文景渡、打鼓嶺和元朗落馬洲。从那时起，香港市民若要进入该区域，需要申请边境禁区通行证，内地居民进入则需要申请边境特别管理区通行证。邓金河自幼在沙头角长大，他在接受中新社记者采访时表示，这里除了具有历史价值、文化价值、商贸价值，更具有教育意义。这里承载着中国的百年屈辱，也见证了改革开放、香港回归和中国走向繁荣富强的历史变迁。可以了解多啲香港嘅历史啦，中英街歷史、沙頭角歷史、沙頭角很多關於國家的歷史文化都可以的，將香港的年輕人可以了解多些國家或者香港以前的、即是四九年之後 在香港、這邊中英街的發生的歷史，你了解多些歷史你就會應該會更加愛國。這裡有東江縱隊愛國 的歷史事蹟在這裡，大家可以多些走這裡的山徑、以前的這裡烏蛟騰，你會有歷史在這裡，你人就不會不知道這麼多國家的情懷，為什麼人家會這麼多國家情懷。據悉，沙頭角禁區將會分兩階段開放，第一階段先開放沙頭角碼頭，第二階段將完全開放沙頭角墟市。不少當地居民表示，開放後相信會令當地更加熱鬧，也將迎來更多的新機遇。應該就是很開心的，對我們來說是很熱鬧很開心的，對年輕人來說是好的，對做生意人來說也是好的。開心、因為呢今天呢不好像平日沒東西看，但是今天呢很多人聚集在一起很熱鬧咯。據了解，沙頭角開放區域目前僅限碼頭及附近市集，指定本地旅行團可率先遊覽，首階段每日接待500團友，禁区开放后首两周，逾20个旅行团将由政府机构、慈善团体及业界承办。指定旅行团可利用沙头角码头乘船前往荔枝窝、同吉澳等临近地点游览。